打蛋清为什么打不发？在打蛋清时，准备工作和过程都需要注意，因为蛋清很容易被其他物质所影响。如果蛋清无法打发，就只能从头开始准备。那么出现蛋清无法打发的情况是什么导致的呢？一、蛋清中混入了蛋黄。蛋黄是含有油脂的，油脂会严重影响打发蛋清，即使蛋清中只混入了一点蛋黄，也会使蛋清无法打发，只能重新准备新的蛋清了。二、加入的砂糖不够。蛋清的打发基本都要加入细砂糖，因为蛋清需要糖分来保持蛋白结构的稳定。三、打发盆中有油水。蛋黄中的油脂都会影响到蛋清的打发，油水会更直接。打发前要将盆中的油水全部清理干净。温馨提示，打发蛋清是需要时间和准备的，细心操作才能成功。